今天我们来聊一个超酷的话题——人工智能，也就是 AI。AI 正在经历一场非常深刻的变革哦，我们就要来看看它到底是怎么从一个我们叫它做什么，它才做什么的工具，一步步进化成我们未来工作上不可或缺的队友。我想你80%也用过 ChatGPT 了吧？是不是觉得它超强的？但你知道吗？这其实只是个开端而已。真正会颠覆我们想象的变革，其实才正要开始。而这一切都是建立在过去几十年的发展之上。所以啦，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开始的？想搞懂 AI 的未来，我们就得先回头看看它的过去，对吧？也就是说，机器它到底是怎么样学会学习这么抽象的事情的？这句话哇，真的说得太好了！它点出了早期 AI 碰到的一个超大的难题。你想想看，我们人有很多知识是靠直觉的，对不对？比方说，你怎么认出一张人脸？你怎么学会骑脚踏车？这种感觉，你要把它写成一行一行电脑看得懂的规则，哎，这几乎是不可能的任务嘛。好，我们用一个诊断 X 光片的例子来看看 AI 的思维是怎么进化的，这样会超清楚。最早的方法叫专家系统，就很像我们直接教一个菜鸟医生，听好哦，如果斑点大于2公分，而且超过5个，那80%就是肺结核。我们把所有规则都写好，喂给电脑。后来进步了，变成机器学习。这时候我们就像个资深医生，不只加给规则了。我们拿几千张片子给电脑看，跟他说 “No， 这些是有病的，这些是没病的”，让他自己去找出规则。那现在最厉害的深度学习呢，更绝了。我们连要看斑点这件事都不用跟他说，我们就给他一大堆 X 光片，他不止自己学会规则，他还会自己发现哦，原来关键是要先看这些斑点。你看这个转变是不是超大的？所以你看，这个时间线就很清楚了。从80年代到现在，人类的角色一直在变。我们从一个什么都要教的程式设计师，变成了一个更像教练或老师的角色。我们的工作不再是手把手的教，而是创造一个好的环境，提供对的资料，然后放手让 AI 自己去学，自己去成长。这就超酷了，这就是深度学习的魔法。它到底怎么看东西的？其实啊，它有点像在模仿我们人脑。它不是一眼就哦，这是一只猫，不是这样的。它会先从最基本的东西看起。你看，第一步，它只认得出一些线条啊、曲线啊，就是所谓的边缘。然后下一步，它把这些线条拼起来，哦，这个组合起来像眼睛，那个组合起来像鼻子。最后，他再把眼睛、鼻子、耳朵这些部位全部兜起来，才做出最后的判断。这是一张猫的脸，是不是很神奇？这就是机器学会看见的秘密。好，技术的部分我们大概有个概念了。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项技术是怎么，可以说是一夜之间就从冷冰冰的实验室冲进我们某个人的手机和电脑里的。5天，这数字代表什么？这是 ChatGPT 达到100万用户所花的时间。你没听错，不是5个月，也不是5个礼拜，就是短短的5天。这速度真的太扯了，对吧？这也说明了一件事，这项技术真的打中了人们的需求。不过，当我们大部分人还在玩 ChatGPT， 教他写诗、写 email， 觉得很吐的时候，真正聪明的企业已经在想更深一层的问题了。他们想的是，好，这个东西很强，但我们要怎么用它来赚钱？怎么把它变成我们公司的竞争力？这才是关键。所以你看，这就是策略派上用场的地方。厉害的公司不是看到 AI 红了就乱冲一通，他们会用像这样的一个矩阵来规划。你看，他们会先找那些稳健步伐的项目来做，也就是说，影响力很大，但又不用投入太多资源，风险比较低的。先从这里开始，很快看到效果，团队有信心了，再一步一步去挑战那些更难、更远大的目标。我们来看个实际的例子，联合利华，他们就是把 AI 玩得很好的公司。
他们可不是把 AI 当成什么新奇的玩具哦，而是把它变成公司营运的核心。你看，他们用 AI 来优化供应链，甚至可以预测瑞典的冰淇淋销量，误差还降低了10%，超强的。还有，他们在30几个国家用一个叫 Anotbot 的聊天机器人来帮新人报道，省了超多时间。这些都是非常实际，能算得出钱的商业价值。好，我们聊了 AI 的过去和现在，那未来呢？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所有这些技术的累积其实都在把我们推向一个全新的境界。在这个新世界里， AI 不再只是你叫它做什么，它才做什么的工具了，它会变成一个会主动帮你的助理。Gartner 给了这个东西一个名字，叫做 AI 代理人，或者说 AI agent。你看这个定义，重点是自主或半自主，还有感知、决策和行动。说白了，它不是那种你问一句它答一句的聊天机器人，它是一个可以在网络上，在你的电脑里自己帮你做事情的系统。对，这就是最大的差别。你可以这样想，以前用 ChatGPT 是你问他一个问题，未来用 AI 代理人是你给他一个目标，你不用再一步一步教他了，你只要直接跟他说，帮我规划一下全家去东京玩5天，预算5万块，要有机票住宿，还要找3个小朋友会喜欢的景点，然后你就等着收结果就好了。那这个代理人是怎么做到的呢？他接到你的目标之后，就会开始自己动脑喽。他会想 ，OK， 老板的目标是规划东京旅游，那我第一步要去查机票，第二步要找符合预算的饭店，第3步要去 Google Maps 或旅游网站上找亲子景点。你看，他会自己把一个大目标拆解成很多小步骤，然后自己去选用最适合的工具，像是上网搜寻啊、分析资料啊、打开你的行事历啊，最后再把所有结果整理好交给你。整个过程是自动的。而且你千万不要觉得这是什么科幻小说的情节。你看，根据 Gartner 的预测， AI 代理人这项技术大概只要2到5年就会变成主流了。这代表什么？代表很快，真的很快，我们不管是在工作上还是生活上，都会感觉到它带来的巨大改变。好技术一直在进化，但这不只是工具的改变而已它更会彻底改变我们跟 AI 之间的关系。那问题就来啦，在这个人机合作的新时代，我们人类到底该扮演什么样的角色？讲到 AI 对工作的影响，大概有2种说法。一种比较悲观，叫做自动化，就是觉得 AI 会来抢走我们的工作，把人都从流程里踢出去。但现在越来越多人相信另一种未来，叫做扩增。在这个剧本里， AI 不是来取代你的，它是来帮你的，是来给你加 buff， 让你变更强。它的目标是让你这个人一直在决策圈里，把那些重复性的工作交给他，然后你呢，就可以专心去做那些更需要创意、策略和人情味的事情。所以我们今天聊了这么多，最核心的观念其实就是这个演变。我们正在经历一个巨大的转变。AI 不再只是一个像 Word 或 Excel 一样，你叫它做什么，它才做什么的工具。它先是变成了我们的副驾驶，也就是 Copilot， 在旁边给你建议，帮你一把。而很快的下一步，它就要变成一个可以独立作业的自主同事了。所以最后，我想留给大家一个问题，一起来思考一下。想象一下，未来你的团队里多了一个新同事，这个同事他不用睡觉，懂的东西比谁都多，做事效率又超高。那你呢？你在这个团队里的角色是什么？当 AI 从工具变成了我们的队友，我们又该如何自处？你需要学会什么新东西，才能继续发挥你的价值？我想这个问题的答案将会决定我们每一个人的未来。